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只会吐泡泡的小黑皮，看看我在这儿呢。如果我没有提醒您，你会看不到我吧？看看我实在是太黑了，与背景融为一体。哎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非常巨大的海盗船。天哪，这个海盗船好大呀！这算是小草吗？好吧。哇，你怎么如此之庞大？想来宝藏不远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哎，这棵树长着眼睛还有嘴巴，好恐怖啊！为什么我要在这里？一切都是为了宝藏啊，没办法了。宝藏，宝藏，我来啦！嘿嘿。咦，这棵树怎么晃啊晃？我给你挠挠痒吧。哎呦，它把我这小草给吃掉了，给我一个小拼图。哦，这是宝石碎片是吗？好吧，我接着再来。有一个水桶，水桶干什么？捞鱼吗？不行哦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宝藏，一个小宝石。可惜啊，我们现在还不能发挥它的太大作用。好吧，我们返回看看我们这个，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铲子应该用在哪儿呢？哦，在这儿呢。我铲，找到一个鱼叉，太好了，我用来插鱼。哎，有骨头了。有骨头之后，我们来打开这个宝箱，看看宝箱里边隐藏的又是一个宝石的碎片。我想宝石碎片肯定还有呢，只不过现在我们还没有发现罢了。这个桶呢，我用来给它打水吧，好不好？打水，打水。哎，有水了。有水之后，我要把它倒在哪儿呢？难道是用来浇东西？我们看看，这里还有呢，再铲。哦，得到的是锤子。锤子用来砸哪儿呢？水桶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。那么接下来呢？我用来砸。太好了，看看我现在已经有3个宝石碎片了，还有一个宝石。我们来看看，碎片是放到这儿吗？哦天哪 ！Oh no！ 还有一个拼图，原来我还没有找到呢。好吧，我还有一个铲子，我们一起来找找看，这铲子可以铲哪儿呢？好，哎，浇这棵树的真的是浇在这里耶。好了，最后一片宝石碎片，我们终于拿到了，放到这上边。嘿嘿，之后嘞？咦，怎么没有什么变化？哈哈，终于打开了，是不是这样我就能登上海盗船了？真的如此，看来我仅仅只是成功了第1步，后边还有很多呢。看来高兴的还不是时候啊！宝藏宝藏，我小黑皮来了，马上你就是我的了。我要成为有钱人，我的土豪之路正式开始了。那么由于时间的关系啊，今天这个小戏呢，我们也就玩到这儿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，拜拜。